好，那我们这边，能把我们的 VC PKG 呢，我们需要做一些更新。当然 VC PKG 呢，当然是当在 Win 10的环境，特别是要使用Visual Studio C++，你要开发 C++的程式，特别你要。使用所谓第三方的其他的软体呢，它是非常方便管理的一个软体。好，那比方说像是 OpenCV 啦，或者是 Boost 啊，或者是其他的不同种类的 C++ 的一些的 extension 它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管理的一个软体。好，那我们就先。切到我们的另外一部电脑。好，那我们这边 先看一下所以我们这边用系统管理员身份执行。那我们先切到根目录。我们 DIR 一下，在这部电脑的话，VCPKC 是放在 C 槽，好，那我们就先切到 VCPKG，我们先 git clone，应该直接用 git pull。好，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再来是 BCPKG update。那这里可能我们现存的版本实在太旧了，所以 update 可能有问题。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应该。是要重新采用这个指令。所以我们这里直接打 B，让 tab 键。好，我们再让它重新运作一次 boost trade 建 VCPKC 这个 batch 档。好，然后再来 VCPKG，我们再重新 update 一次。update 完之后，我们当然就是要 upgrade VCPKG，upgrade。那我们需要 upgrade 的蛮多的。那为了避免 upgrade 当中它可能会有一些产生一些错误，所以我们将这些资料呢，我们把它写到我们的一个文字档 list 点 txt。好，如果有当中有任何问题的话，我们再可以透过这样的文字档，然后我们再去做其他的一个额外的一个处理希望是不要发生这样的情况。好，然后我们要做 upgrade 的动作。那真实要做 upgrade 的动作呢，后面必须要加上减减 no 减 dry 减 run no dry run。就是它才会真的去做 upgrade 的一个动作。那它原则上它是一个一个套件，把旧的版本将它去除，然后再重新再灌新的版本这当中不能保证说每个都是正确的，如果都运气好的话都正确那如果有错误的话，当然我们因为前面已经有在这个 list 点 txt 这档里面已经有的话，
那我们其实也可以根据这里面的套件的名称呢，我们再从再逐一去安装也可以。好，那我们就让它做更新的动作。那这更新动作可能会蛮久的。那总共有227个套件要重新更新。好，那我们就让它执行。